导演只让他演个小弟，他的演技竟直接碾压亲爹。在《猎兵》这部电视剧中，周云鹏和周思雨两父子在其中变成了大哥小弟的关系，甚至还在剧中被自己的亲爹连扇三巴掌。在我拜佛的时候，任何人不许打我。周思雨虽说在剧中戏份不多，但是也展现了不俗的演技，尤其是在面对警察追击时的一场戏，害怕的样子真的不像是演的。周思雨真不愧是演过小张学良的人，当年在《少帅》这部电视剧中，小张学良绝对是圈粉最多的人。高粱红，玉米黄，辽河水闪闪放光，老头一高兴给我们朗诵起李白的诗了。没想到这么多年过去了，演技是越来越精湛了，不少人都被他的演技所征服，反而是他亲爹在《猎兵》中的表现就差强人意了。不少观众表示，周云鹏的形象一点都不像毒贩，他出来的时候特别跳戏，让人忍不住想到他说脱口秀的时候，看他演的戏有种小孩穿大人衣服的不适感。虽然说在演技方面还有提升的空间，但是在剧中展现的台词功底还是不错的，就是这演技回家还要跟小六子多学习学习啊。